拍到，你可以再接一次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最近想要上传 YouTube 影片，然后明天要去露营的露营苦手小马，再麻烦大家按下订阅。那让我们看下去吧。看到怪手后，右手边就是营区的入口，门口警卫会通报营主有客人来了。然后你就看到魔鬼的斜坡，这里如果会车，我可能会先漏尿吧。云境松林是很热门的营区，除了碎石 F 区，其他都是木栈板。热门的第一大景区，假日基本上是订不到的。要不要问他一下吗？我这边问，然后看他去哪。那现在是我们 C 区是这两个 C2、C3。原本我们这次是订 B 区，但后来发现 B 区的后面是一个很大的水塔，所以跟营主商量，最后我们换到了 C 区。今天轩哥和丽姐的房间是跟救命威力借的 Snow Peak 001 M 号。小小的帐篷，我们搭了非常久，最后在手忙脚乱中完成。小的现在搭不起了。好，先这样。这是我的第3路，终于干燥撤收。这顶隧道帐搭在木栈板上，我觉得蛮吃力的，感觉有点难拉撑，可能因为帐篷太大。如果要我选，我还是偏好碎石下营钉比较扎实。哎呀，太假了啦！营区很大，整理得非常干净，也算是一层一层往上的那一种。帐跟帐之间有一点近，大家都要做好邻居，晚上都要最高品质静悄悄哟。大概花了2小时搭帐，终于到了晚餐时间。开始煮那梦幻的牛肠锅，牛大肠在 Lopia 买的，女生们都是带着恐惧表情，且冷眼旁观的看着我们会搞出什么名堂来。而且那个大肠真的好油哦。对了，轩哥选了被大家唾弃的大阪王酱火锅料，这没有小笼包的东西，小笼包意外的非常好吃。这能吃吗？尤其是那像小笼包的水饺子，虽然很久没录，我好几个月前还是买了一个路牌的折叠烽火炉，今天就拿来玩玩看。毕竟我小时候可是被隔壁邻居抓到在他工地玩火的少年。我买了一个150元的简易喷枪头，用大肠加上威力教我的卫生纸心法，开启我的烽火之路。这样粘为什么要这样粘？干嘛？到底在干嘛这了？恶心的仪式感。原来烽火是这么一回事，没有直接丢进去，不太像是小时候乱玩火。寒冷的夜里，它可以让大家感到温暖，也可以看着它发呆很久。不过，就在大家都睡着时，剩我一人，我才意识到，到底要怎么把它安全熄灭。我上网查，我问别人，最后得出来的结论就是等到无明火后，轻轻敲碎并缓慢的浇水，再倒入垃圾袋里。不知道你们第一次烽火是怎么处理的呢？在第一轮火锅吃完后，意外就发生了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把那木头做了一个洞嘞，天哪！直接被裂掉了。越来越大洞，看一下，你看越来越大洞。哎呦，Oh my god！这次我特别准备了在网络上很常看到的墨西哥街头小吃
Dolly Locos 多利多汁狂想曲，在20世纪末开始流行，用一包玉米片加上清爽蔬菜、特色配料和酱汁等，我觉得看起来很酷。如果可以把起司融化，感觉更好吃。我看大家的表情，一定是对这道菜非常有兴趣。很好吃哦。那 cheese 要怎么用？很好吃哦。cheese 泡水了，完蛋了，没办法吃那个什么，没办法吃那个什么斗笠什么的。哦，这个哦，它是直接加这个袋子里啊。你可以把它想象成墨西哥的咸水鸡。哦，直接这样进去，然后嘞，拍得到吗？拍得到。俯视进去了。好进去了。洋葱不要太多，对吧？好。然后就cheese进来。哎，不是生菜跟小黄瓜。生菜嘞？好大盆。可是这样子cheese还没好粉，然后不会软掉。不会，这没有湿啊。看起来是不是很美味？还要。没有啊，要这样，我怎么知道？他们就用手，他们就用手。可以摇一摇，叫你放弃的意思。不然我就把cheese撒进去了。那好吃吗？好吃吗？可以。可以什么？可以吃。可以吃。因为有油啊，有油啊，有油吗？有油啊，cheese有油啊。哦。烫，拿锅。麻辣火锅。太烂了吧！加减乘除，加吐司加蛋。Yes。皮肤。第一个字皮肤病。灰。切冻。这个字哦。鼻沟。是什么？酸。菜刀。好可怕哦，拿刀菜。皮卡丘。你不要做效果啦！这什么烂椅子？不是，是那个洞，哎，小心哦！要抓你吗？现在在煎什么？樱桃鸭。樱桃鸭哦，蛮好吃的。哎，お嬢様でした。お嬢様でした。好吃吗？这很干。自从买了这个极厚铁板后，户外烤肉我都会带着它，就连中秋节也是。不管是牛肉、三层肉、高丽菜，又或者是豆干、葱、蒜、盐，加上好吃粉，炒一炒，这是一个很下饭的菜。肉桂吧，有别于以往，在这个时间，大家应该还很有活力。不知道是因为大树们正在呼吸吐出二氧化碳吗？所以晚上睡不好的朋友，建议一定要来露营。最后，我们就以无印良品的锅煮奶茶收尾。干吧。对啦，没有到，就是生活感。
但是要有行军床，就可以让他们直接在这里然后睡一睡就好像肚子起来又继续吃火锅，一直煮一直煮。对啊。那你觉得你有什么体验上的好或不好？目前体验都还可以，不知道可能整理东西体验就会比较不好，就是因为又要洗东西啊，收的时候就收东西啊，对啊，还不错啦，觉得还不错。地点呢？目前地点还蛮好的，地点蛮好没什么蚊虫，不知道是不是因为现在冬天的关系，还是。早安，早餐由丽姐煮出，准备了沙卡苏卡，又称北非蛋，以番茄、洋葱、大蒜为基底的香料酱汁，沾个面包，大概就可以饱到中午了。是蛋想要的。好黑哦。其实我也不知道他们两个有没有喜欢上露营，但40加的我，不管在山里或在森林中，都能感觉到真正的放松。虽然准备和结束都需要花费很多时间，我觉得很酷、很有趣，装备也很多很酷的，但我还没那么酷。你跟薇姐是什么城市宝贝？只能待在城市是吧？我哪有？啊，我忘记把它拉起来了。啊，没有很大的。就那两个。对啊。你的衣服有时候拉链没有啊，哪有拉链？我也是真的很。不是有那个剑。虽然这次我没有拍营区的导览，我也不知道要不要拍，但在这里简单的讲一下营区的特色。停车都会在你营位旁边，所以下装备算是很方便。可能在大景区那边需要走一段路。特别讲一下它的厕所很干净，浴室的热水也很稳定。说个结论，我觉得这是可以再访的露营区，推荐给大家。拜。